原以为年轻时的邓丽君最清纯，但看到山口百惠青涩照简直被惊艳到众所周知。年轻时的甜歌皇后邓丽君美丽倾城，清纯的眼神，圆圆的脸蛋，宛如邻家女孩一般，始终给人如沐春风之感。她用歌声征服了一代人的传奇人物，是亿万中国人心目中的女神。邓丽君是中国台湾知名歌唱家，日本昭和时代代表性日语女歌手之一，其影响力渐渐遍及日本、台湾以及东南亚，被称之亚洲歌后。此外，丽君的容貌也暗合了传统中国女性婉约温柔的特质，一颦一笑尽显清纯美丽。原以为年轻时的邓丽君最清纯，但看到山口百惠青涩照简直被惊艳到。山口百惠是日本最具盛名的天皇巨星，在人们的心中，她永远的明艳少女。那清纯的面容，浅浅的笑容，俏皮可爱的小骨牙，还有眼角眉梢那一抹淡淡的哀愁，令人惊艳。小百惠以清纯温柔的形象出现，让人们觉得她就是日本美好年代的象征。就连张国荣也是她的铁杆粉丝，哥哥的成名曲《风继续吹》是翻唱她的。再见的另一方，他不止一次表示百惠是他特别欣赏的女人，可见其魅力。就在事业最辉煌的时候，21岁的山口百惠宣布退出艺坛，嫁给三浦友和，做一个平凡的家庭主妇。正如百惠所说，之所以退出，是因为在我21年的人生当中，第一次遇到了值得我珍惜的人。三浦无疑是幸福的，娶得美娇娘，幸福一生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